特斯拉异响之前去了2趟，那个它的售后，然后当时他们第一次去的话，就是后来给我测出来它那个异响的位置是在哪，后来就是这个胶柱，就这个胶柱你把它调一调，它声音会小啊。然后呢，后来过了几天它又不行了啊，就是还是过那种颠簸路段的话还是会响，然后就没办法，我又去了一次之后，他给我加了就是这个胶块，就是当时是治那个共振的问题，然后他以为是把加了这个胶块就好了，但是后来发现还是不行的话，就后来我就过几天给它紧一紧，或者是来回调位置，然后就好了。然后过一段又不行，最后我用的一个解决方法是什么呢？就用那个水管的那个胶带，就用这个胶带把这个东西给它拧下来，然后把里边给它做上这个防水的一个胶带，然后就可以了，现在就没有这个异响的一个问题了啊！大家如果遇到这种情况的话，也可以这样来解决。